在佛教界，自从八敬法被提出是否存废，即引发很多对男女平权的讨论。在台湾，比丘尼教团弘法立身的贡献很多，使得这个议题更为凸显。既然佛陀强调众生平等，绝对没有男女不平等的起见，可是为什么在佛教的制度里，男众出家可以七进七出，女众出家却只有一次的选择机会呢？释迦牟尼佛的时代，以及在释迦牟尼佛时代以后差不多100多年呢，这个叫做原始佛教，这叫做根本佛教。在根本佛教的时代，是不是有这样一个观念？不知道。但是到了小乘佛教时代，也就是叫又叫部派佛教的时代，部派佛教就是说，印度的环境地域很大，这个佛教渐渐地流布到不同的区域去了，有的是向南，有的向西，有的向北，有的向东。这个释迦牟尼的时代，佛教只是在这个恒河的中流，并没有跑得很远。可是到部派佛教时代，佛教已经是渐渐地分布到蛮远的地方去，偏远的地方都到了。那一个地方一个地方，由于他们本土环境的关系，所以呢，在这个戒律上面呢，有一点出入，风俗习惯上有一点出入。当时小乘佛教的时代，据说有20多个部派，就是20多个部派，就是20多个宗派了。这个20多个宗派就是不是在同一个区域的，就是不同的区域有个宗派，不同的区域有个宗派的那分布到20多个宗派的时候啊，原则上每一个宗派都有自己他们流传下来的戒律。那20个部派的话，就是20个宗派的话，就应该有20个宗派的戒律。这个戒律它是根本是同一部，就分布到不同的地方的时候啊，他们可能用不同的语言了，可能是有不同的环境里边呢，他们传啊抄啊，就渐渐的就变成了当地的一个部派的一个戒律。那传到我们中国的呢，有5个部派的戒律传到中国来，那其中有1个部派的里边的戒律讲到这个问题，说男众出家呢，可以有7次还俗的机会再来一次，也就是说6次还俗，第7次还可以出家。女众呢，只能有1次出家，出家以后就不能够再回来。那这个是这一个部派讲的，并不是每一个部派里边的戒律都是这样子讲。那因为释迦牟尼佛在涅槃的以后啊，他的戒律是似乎并没有完全定好的。但是涅槃呢，因为在释迦牟尼佛的时代，这个戒律啊，因人因时因事而修正而改变，不断的修正，不断的改变。到释迦牟尼佛快要涅槃，也就是快要死的时候啊，这个戒律还在改变啊。改变什么呢？因人因事因地因时而改变了。改变的时候，他是纠正它，纠正一个戒律，纠正这个戒律。就遇到什么事，他定的一个戒律啊，这个事情又这另外一个事又出现了啊，这个是这个戒律，我来去修正一下，是这样子啊。那这个呢，就变成一个戒律里边的一个成立史，
那我们在这个20个部派里面的戒律啊，究竟有几个部派是讲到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的？但我们看到的只有一个部派是这样子谈的。可是因为释迦牟尼佛涅槃以后，没有人敢说代替释迦牟尼佛修订戒律，因为戒律不是啊大家共同来讨论制定的一个法律，而是释迦牟尼佛制定的，所以没有人敢把它修正了。那只要传道看到了，哦，虽然只有一个部分讲的，那我们看到的是，这是有这么讲啊，那就是把它遵守下来了。那为什么要有这样子一条？很可能是在那个环境里面呢，就是女性的地位是特别低的，女性的地位啊。特别低。女性地位低，而且很容易出家，也就是女性这个很可以去出家去。男性的地位高，就不容易出家。有一个团体，他们团体里边呢，有1500个。出家众里边呢，只有100多个是男众，有1000多位是就是女众，将近1000是女众，这100多位也是男众，那这个比例就是相当高了。为什么这样子？那部派为什么要这样子讲？那就是说，在那个时候的社会啊。女性是受保护的，女性啊是被压迫的。如果女性啊也能够啊这个回去出家七次还能够来，这个女性太多了。女性太多的时候，还是要男众去保护她们呢、啊。戒律里是规定，是女众是要受男众保护的。男众有权有义务要保护女众出家众的，是这样子的啊。那男性因为出家的少，所以要鼓励他们出家，是这样。还俗了以后你还可以来呀，还俗以后还可以来呀，要不然不让他们来的时候，男性越来越少来了，那这个女性就没人保护了，是这样子。是这样子的一个因素，才有这样子的一个原因呢、啊，啊，在我的认知上是怎么样子啊？一定要追究他的一个社会背景和他的形成的原因，不要一定说他怎么不公平。社会变迁中，女性已大不同于传统的角色，对过去社会背景下产生男女不平等的制度，我们又应该用什么样的心态去调整呢？时代的环境是由于资讯的发达，交通的便利，人与人之间的互动啊，这语言的沟通啊，更广泛。这样子呢，就把不同的民族、不同的文化、不同的社会，都能够互相的观摩，互相的影响，那就形成了一个多元化的一个时代了。所以现在不管是经济的、军事的、文化的、
宗教的等等，大家是希望能够达成的一种啊共识，那使得大家能够和谐相处，使得大家不要你歧视我，我歧视你，不要自己认为自己很傲慢很高傲，不要啊认为自己是非常的这个啊落后，或者是啊这个卑贱，应该呢就是啊把人呢、啊、人权呢、啊、放在一个平等的一个立场去思考，一个全球性的伦理性，那就是啊男女的啊男性的女性的儿童的妇女这个老人的啊，那这是同样的看，有的是残障的，有的是健康的，但是人的权利是相同的。那有的信的宗教是不一样的，各信各的宗教，有的是一神教，有的是呢多神教，有的是二神教，像我们佛教就是无神教。那这些宗教啊，各有各的优点啊。过去我们通常啊说其他的宗教是外道，其他宗教是邪教，这已经是过时的。现在我们这个时代不能够这样讲，应该尊重所有的宗教。那过去白人呢，这西方的白人呢是白人至上的，那黑人呢应该是做奴隶的，黑人跟不可能呢让他跟白人呢坐在同一起吃饭的，甚至坐车子的时候啊，这白人有位置坐，黑人不能有位置坐，或者是仅仅留几个位置专门给黑人坐，是这样子啊，那是很不平等的。那现在呢就是种族的歧视，性别的歧视，宗教的歧视，以及呢文化的歧视，经济的歧视，全部都要把它打开了以后，把它打散它，打散了以后，人从基本的立场去看，从基本的立场，人每一个人都应该受到尊重。还有呢，每一个人呢，虽然都受到尊重，可是人呢，因为有的能力天生就是高的，有的能力天生就是差的，但受到尊重并不等于说每一个人呢都叫他去当老板，每一个人呢都叫他去当总裁，每一个人呢都叫他去当总统，不是啊，就是啊各有各的位置，恰到好处的，他们只是啊各有各的位置。法华经上说，是法住法位，世间相常住，万物万象有它的属性与属位。那么时下女性主义争取的是什么呢？争到了权益，又该如何安置自己的心灵呢？这个佛法讲的叫做法住法位，法每一法，法法平等，都应该有位置，叫做法法平等。但是呢，位置是不一样的，你有你的位置，他有他的位置，这个位置不可能完全相同。坐在前面，坐在后边，坐在上面，坐在下边，坐在左边，坐在右边，坐在中间，它不相同的，中间只有一个，最中间只有一个位置，不可能说平等呢，因为大家要坐中间一个位置，那这个社会就没有秩序了吧。所以这叫做平等，平等是各司其职，各守其分，彼此尊重，这个叫做啊平等啊。那我们现在这个社会
就是考虑到全球性的、啊、全球性看的时候不仅仅是男女是共同不平等的、啊、平等是平等的意思是啊是权力的平等并不是能力的平等一定要注意到这个问题权力啊是绝对是平等的这是公平的合理的竞争但是合理的竞争以后自然而然各有其位是这样子啊时下有非常多的媒体在比喻沙文主义为了对抗所谓的沙文主义于是衍生了所谓的大女人主义包括在性自主观点上或是能力竞争上面都采取绝对的主动权也许女性的美德可以与男性的观点做一些互补但是如果女性主义越来越只是单一议题的争论是不是会有一些缺失我们讲的物极必反这因为男人大男人主义发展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由于时代的环境变了观念也在变了所以女性呢有一种自觉女性呢觉得是被压迫的所以呢要争取女性的地位因此呢所谓女性主义这个叫做矫枉过正但是矫枉过正有它的原因因为被男性压派了这个女性主义者我在东西方都可以看到啊那女性主义者往往只是有她的社会背景有她的家庭背景有她成长的过程的背景使得这些女性啊觉得男性呢是欺负女性的而女性呢一定要站起来站起来以后对抗男性因此而有女性主义出现但是啊如果非常啊强烈的女性主义者除非啊她遇到有非常配合的男性也承认呢女性应该是伟大的或者是由这些男性呢他需要依靠这样的女性来生活来生存来保护所以这些男性就愿意做他的附属品那这样子的话他可以跟这样的女性主义者结婚的否则的话女性主义者很不容易找到适当的配偶因为她就憎恨男性呢、就是厌恶男性要压制男性凡是有这个男性的场合或者是男性这个主导的场合他们一定反对啊那是这样子做的时候啊这叫矫枉过正矫枉过正这个女性运动应该有女性的运动啊应该要但女性主义而且大女性主义这个就变成了跟大男人主义是对立的啊这大女性主义来对抗大男性主义如果这个社会里边呢有一群人是大男性主义
有一群人是大女性主义，那他们这个两个阵营啊，可以呀、啊，旗鼓相当的，啊，可以比较。日本过去的社会是一个大男性主义的社会，女人呢，在这个社会里边并没有地位的。可是日本现在的日本呢，这个蛮奇怪的，在年轻的时候啊，女性非常强。女性呢，什么都做，说做的时候就是男人做的，他们也要做，啊，男人参与，他们一定也会参与，是这样子啊，不会，就是叫不让须弥。可当他们一结婚，当他们一生孩子以后，大概中年以后啊，日本的女性就又回到他们过去的那种模式，她因为她需要家庭，她需要照顾孩子，她需要啊留在家里边呢，有个温馨的家，那先生能够照顾家，她就是看着家，照顾这个家，那家没有家了就不行啊。所以是到了中年以后的日本女人，她又回到了她原来的他们的传统的女人。这种形态去，这个是不是将来会变？我不知道。也就是说，啊，这个女性主义啊，以这个在日本来讲啊，年轻的人有女性主义的有，可是到了中年以后，这些女性主义就不见了，啊，非常强烈的女性主义都不见了，啊，这又一代的年轻的人来提倡女性主义，但是呢？年纪到了中年以后又不见了。受到西方影响，女性的角色也开始要负担起家计，同时东方传统女性的主内工作也不能减免，这对台湾女性产生很大的挑战。为了避免两性的冲突，只有在相互尊重的前提下才有和谐的结论。